锣鼓喧天，鞭炮齐鸣，我头戴金花，骑在高头大马上，享受着青州城百姓的欢呼。他们高喊着苏家出了探花郎，光宗耀祖，苏文远。他们喊的每一声都不是我的名字，可我不在乎，只要站在这里的人是我，便足够了。我回到家中，下人们却像见了鬼一样，纷纷低头躲闪。怎么啦？一个个跟见了鬼似的，不对劲。爹，娘，女儿回来了。姐，辛苦了。你们干什么？放开我！婉清，探花的身份从今日起归你弟弟。你说什么？婉清啊，娘给你说了门好亲事，城东周员外800两聘礼。所以从头到尾，你们让我读书，让我考试，就是为了这一天。小时候，我趴在私塾窗边偷听，被娘拧着耳朵拽走。夜里，我只能偷弟弟的书，借着月光苦读，直到16岁那年，娘说要请先生教我读书，我激动地磕头谢恩。我不过是弟弟的替身，一个工具，对不对？当姐姐的就该替弟弟分忧。那策论是我写的，那是我写的。他不敢看我，那个窃取了我人生的弟弟，我的一切，我寒窗苦读10余载换来的一切，就这样结束了。一碗粗粥从门缝下推进来，粥面上结着一层灰。我坐在角落，静静地看着那碗粥，没动。婉清，吃点东西，都2天没正经吃饭了。周员外人不错的，虽说年纪大了些，但对你会好的。多大？40有3，比我爹还大2岁。他那几间绸缎庄，我金銮殿上写的策论，也够你们吃一辈子了。你弟弟在京城打点关系要银子，800两聘礼，所以我值800两。赵氏说不出话，转身狼狈地出去了。姐，委屈你了。你放心，等我在京城混出名堂，一定给你挣个道命回来。文远，探花策论第3题，答的什么？门外是长久的沉默，一天都撑不过。从明日起，你便是苏文远。女儿明白。明日大婚，好好梳洗，别让周家看了笑话。好，女儿听娘的。你答应了？娘说的对，女人家嫁个好人家比什么都强。这反常的顺从，让赵氏最终带着疑虑离开了。门关上的瞬间，我抬起了头。清晨，我的卧房里铺天盖地的红色嫁衣、盖头、绣花鞋，像一道早已写好的符咒，整齐地等待着我。姑娘今天真好看。他们看不见，我藏在宽大袖袍下的手早已攥成了拳。锣鼓喧天，鞭炮齐鸣，这盛大的场面是为我准备的囚笼。我的儿啊，到了周家要懂事儿，好好伺候周员外。娘，这是您最后一次替我做主了。轿帘落下，隔绝了所有人的视线，也开启了我的战场。西街、鼓楼、南巷，我在心中默念着这条通往自由的路。到了，就是现在！我猛地掀开轿帘，从这华丽的囚笼中一跃而出。姑奶奶，快拦住他！身后传来人仰马翻的混乱声，但我头也不回，因为我的目标只有一个。凤冠上的珠翠，就像我那些被安排的命运，在奔跑中一一掉落碎裂。终于，我看到了那面巨大的明远谷，看到了我唯一的希望。这一锤为我自己的人生而鸣。何人击鼓鸣冤？这凤冠，这富贵，从来不是我想要的。民女苏婉清状告生父苏德山、生母赵氏3庄罪。我跪在这青州府衙之上，褪去红妆，只为求一个公道。堂下何人？所告何事？从实讲来。民女苏婉清状告生父苏德山、生母赵氏3庄罪。此言一出，连堂外的百姓都挤破了头，想看个究竟。其一，以骨肉亲情胁迫民女冒名科举，3年苦读，皆为替弟弟苏文远做嫁衣。人群中瞬间爆发出嗡嗡的议论，他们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其二，窃取功名，移花接木。民女殿试所得探花之名，被苏家强行转给苏文远，冒名顶替。知府手中的茶盏停在了半空，他终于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。其三，将民女强行许配城东周员外，以800两聘银卖女求财，供苏文远在京城打点关系。这下整个公堂彻底炸开了锅。女子考科举，
这怎么可能啊？苏家探花是假的。苏婉清，你可知道状告亲生父母乃忤逆大罪？你所言之事若无凭据，本府治你一个诬告之罪。民女有凭据。何凭据？请大人给我纸笔。就在此刻，人群的角落里，一双眼睛正饶有兴味地注视着这一切。这女子有点意思。纸笔？你要纸笔做什么？民女要当堂默写殿试策论、治和策全文，3000余言。若民女能一字不差写出，便是铁证。大人若不敢接，民女便去京城告。御史台的门，民女也敲得开。来人，请笔墨直言上堂。我的第一步成了。去查清楚这个女人的所有底细。一场更大的风暴或许才刚刚开始。堂中央的长案上早已备好笔墨，我跪行至案前，深吸一口气，拿起了笔。这只手曾为他缝补衣衫，也曾为他研墨铺纸，如今却要写下他的罪证。笔尖触纸的瞬间，整个世界都安静了，只剩下我和这篇早已刻在骨子里的文章。这篇文章我在脑子里写了1000遍，每一个字刻在骨头里，笔锋所至皆是血泪。我写的不是字，是10年寒窗，是我被窃取的人生。时间仿佛静止了，所有人都被这无声的控诉所震慑。一炷香又一炷香，我不知道过去了多久，只知道必须写完。3217字，请大人验看。知府大人从金堂幕后走了下来，他的每一步都像是踩在所有人的心上。他翻看的手越抖，我的心就越沉静，真相就快要浮出水面了。一笔一画如出一辙，这铁证如山，看他们还如何抵赖。这笔迹确实……就在此刻，一阵喧哗声从门外传来，我最不愿意见到的人还是来了。大人，大人，大人明鉴！小女疯癫，因不愿嫁人，编造弥天大谎，污蔑家人。大人，这孩子从小就犟，我们好好的给他说了亲事，他不愿意就跑来胡说八道。大人，在下便是京科探花苏文远，功名是在下自己考的，家姐因忌生恨才出此下策。看着他身上那件本该属于我的官袍，我竟笑了，笑着人世间的荒唐。到底谁说的真话？知府，那苏探花看着也像读书人啊。既然苏探花说功名是自己的，不如当堂考教一番。你是何人？路过的行商，凑个热闹。不过在下以为真才实学骗不了人，考一考不就清楚了吗？对，考一考。是骡子是马，拉出来溜溜。一瞬间，我看到他脸上那份从容的假面碎了。在百姓的声浪中，知府不得不点头应允，准备当堂考笑。也好，苏探花，本府出3题，你当堂作答。我弟弟苏文远站在堂中央，背在身后的手指尖在微微发颤。第1题，大学开篇，默诵。大学之道，在明明德，在亲民，在定而后能静，静而后能安，安而后能虑，虑而后能得。第2题，何谓格物致知？母亲在一旁急得直拧手帕，几乎要把它撕碎。这是殿试原卷上圣上的朱批，请苏探花解得其中之意。我看着弟弟的瞳孔因恐惧而放大，面如死灰，连自己写的文章都不认识，果然是假的。文远，我早就告诉过你，你撑不住的。肃静！公堂非考场，考教之法不合规矩，不予采信。大人，证据确凿，你凭什么不采信？来人，拖下去！父亲偷偷松了口气，母亲掩面，而他一言不发。我就这样被拖出大堂，推进了另一间牢房。我拼了命跑出来，结果从一间牢房换到了另一间。看着满是灰尘的嫁衣，我忽然笑了，笑得无比凄凉。夜深了，月光照不进这无边的黑暗。知府大人吩咐了，明天一早结案，打30板子送回苏家。我绝不会就此认命。深夜的府衙大牢，只有一盏将灭的油灯，忽明忽暗地照着我的脸。就在这时，一阵不急不缓的脚步声从走廊尽头传来，一个身穿粗布长衫的中年男人独自出现在了铁栅栏前。你怎么进来的？
银子好使。你不像商人，商人探望一个素不相识的女囚，图什么？图个好奇。一个女子敢当堂写3000字策论，我还没见过。他竟在铁栅栏外随意坐下，仿佛这里不是肮脏的大牢，而是自家的庭院。你那篇治河策，我在堂上听了大概。黄河下游分段治理，法子新鲜，但以工代赈的银子从哪？这个问题正中要害。盐税，每年盐税占国库30%，真正用于民生的不到1成。裁撤盐政冗余衙门，省下的银子足够沿岸设30个赈济点。重农抑商的国策，你觉得对不对？不全对。农是根基，商是血脉，有骨头没有血，人活不了。不如放开部分行业，让商人纳税入市，朝廷有税银，百姓有活路，两全其美。他沉默了片刻，目光里多了些什么，是我看不懂的东西。那篇殿试策论，若让你重写，可还写得出？不只写得出，比3个月前更好。为何？条里想通了2处不足，其一，治河不能只治水，还要沿岸官员不作为，再好的方略也是空文。其二，水务莫馈工部一家来做，该让沿河百姓，他们世代住在河边，比任何官员都懂水性。后日我再来看你。你还没说你是谁？知道了反而不好。明早知府要结你的案，30板子送回苏家。这话如同一盆冰水从我的头顶浇下，让我浑身僵硬。你怎么知道？他说后日再来，可我连明天都熬不过，我唯一的希望就这样灭了。天还没亮，知府就急着升堂，这阵仗分明是要草草结案。一夜未眠，这身嫁衣像是对我无声的嘲讽，沉重的让我喘不过气。苏婉清忤逆不孝，编造谣言，扰乱公堂，罪证确凿。吴府判你杖30，遣归苏家。证据你看都没看完，你敢结案？大胆！来人，行刑！棍棒加深的痛楚尚未来临，屈辱和不甘却已将我淹没。这一刻，时间仿佛被无限拉长，轰隆一声巨响，震得我耳膜发麻。住手！他们是谁的人？这甲胄志士绝非青州府所有。这个身影，我好像在哪里见过。是他，昨夜在牢中与我隔栅对谈的那个男人。粗布长衫换成了明黄龙袍，这怎么可能？陛下，他是皇帝。朕倒要看看这青州府的天究竟是谁的天。臣有罪，臣有罪。爹娘和弟弟也吓傻了，他们大概这辈子也没想过会见到天子，知道了反而不好。原来他早就洞悉了一切，他竟然坐上了知府的位置。这一刻，他不是过客，而是审判者。苏婉清的案子，朕亲自审，把人都带上来。青州府衙大堂此刻已成了天子审案的囚笼。来人，取荆轲殿试原卷。一只漆木匣子被打开，那份决定我们一家命运的原卷被呈了上去。他只看了一眼，便将它放在案上，仿佛那只是一张无关紧要的废纸。苏文远，臣在。这篇治河策是你写的？回陛下，是臣所作。好，那就重写一遍。限时一炷香。笔重若千斤，他连墨都蘸不好，满手乌黑。时间随着那缕青烟一点点流逝，他的汗水滴在白纸上，晕开一个个墨点，如同他此刻混乱不堪的心。呈上来。纸上只有4个字：臣对，何者？皇帝的脸上没有任何表情，那比雷霆之怒更让人恐惧。苏婉清，你来。我没有犹豫，每一步都走得沉稳，这是我唯一的机会。落笔如飞，那些早已刻在骨血里的文字，此刻是我唯一的武器。整个大堂只听得到笔尖划过纸张的沙沙声。陛下，原文3217字，民女一字未改。另外在结尾增补了3条新册，是民女近日所思。这一次，他的目光停留了很久，尤其是在我增补的那几页。大堂鸦雀无声，所有人的命运都悬于他一念之间。我的手心全是汗，我不知道他会怎么判。终于，他开口了，只一句话，
我的心就猛地沉了下去。皇帝的声音不重，却像一把刀，直刺人心。苏文远冒名顶替，欺君犯上，按律满门抄斩。这4个字落地的瞬间，堂上像是被投下了一枚炸雷。我低眼一翻，直挺挺往后倒去，当场晕死过去。陛下饶命，是我们逼他的。他什么都不知道啊！臣有罪，臣有罪，求陛下开恩。满门抄斩，我告的是他们夺我功名，卖我为妾，我没想过要他们的命。苏婉清，此案因你而起，朕给你一个机会，他们的生死你来判。婉清，婉清，那是你弟弟呀，他是你的亲弟弟。姐，姐，你救我，我不想死啊！他们骗我，利用我，把我当成一件工具。可他们是我的爹，我的娘，我的弟弟。皇帝在看我，我娘抱着我的脚踝，弟弟的血流进了眼睛，我的嘴唇动了动，似乎要说出那个决定生死的字。我猛地睁开双眼，目光在经历了短暂的恍惚后，瞬间变得如铁般坚定。陛下，他们有罪，但罪不至死。就在那一刻，我感觉到赵氏原本瘫软的双手突然死死抱住了我的脚踝。说你的理由。若非他们逼我读书，我连提笔的机会都没有。3年苦读，先生的束修、笔墨纸砚、衣食住行，皆是苏家所出。他们的初衷虽不是为我，但客观上给了我唯一的机会。高坐在上的皇帝微微眯起双眼，似乎在重新审视着眼前渺小的我。民女请求3件事。说。其一，剥夺苏文远探花功名，永不录用科举。我余光瞥见苏文远浑身猛地一颤，却只是死死低着头，一言不发。其二，苏家赔偿民女3年读书费用白银500两，以为民女日后安身之资。刚苏醒的苏德山听到500两，嘴皮子一阵剧烈哆嗦，却硬生生咽下了话。其三，苏氏需在青州城门前张贴告示，当众承认冒名顶替之事，还民女一个清白。整个府衙大堂陷入了死一般的沉寂，空气仿佛凝固，所有人都屏住了呼吸。准。赵氏瘫倒在地，放声大哭。苏德山则跪在原地，老泪纵横，满脸颓败。沉稳的脚步声逼近，那道极具压迫感的身影缓缓停在了我的视线前方。苏婉清，你替家人求了情，可朕还有一个问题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猛地抬起头，直视那道居高临下、不容抗拒的威严目光。你以女子之身参加科举，同样为治，你的探花功名，朕该如何处置？我替他们求了活路，可我自己的路在哪里？短暂的死寂中，那位主宰天下的帝王死死盯着我。我用力咬紧嘴唇，再次扬起下巴。民女不求功名，只求陛下给天下有才之人一个公道，才学不该因性别而被埋没。他未发一言，径直转身走回公案，提起朱笔，在明皇圣旨上龙飞凤舞的挥毫。苏婉清即刻进京，功名之事，朕在京城在意。一份沉甸甸的丝帛卷轴被重重地递到我手中，上面的鲜红朱砂字迹刺目惊心。进京。听说那天的金銮殿上，早朝的气氛压抑得让人喘不过气。太师王崇大步跨出文官之列，他手里攥着一封奏折，那是决定我命运的东西。臣参奏：青州女子苏婉清女扮男装混入科场，欺君犯上，败坏纲常。此例若开，天下女子群起效仿，科举之治将荡然无存。臣等复议，臣等复议。就在这几乎一边倒的朝堂上，年轻的翰林院编修沈代站了出来。臣以为不然。苏婉清殿试策论力压群雄，才学有目共睹，才不择幸，乃国之大幸。朝廷若因其女子之身便抹杀其才华，岂非自断臂膀？沈偏修年轻，不知轻重，祖宗之法不可废，纲常之礼不可乱。今日容了一个苏婉清，明日是不是还要容许女子入朝为官？祖宗之法若不可变，那科举本身也不该存在。科举始于隋，在隋之前，选官靠的是门第。若人人抱着祖宗之法不可变，太师大人今日怕是连站在这朝堂上的资格都没有。这话如同一记响亮的耳光，王崇的脸色瞬间铁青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朝堂上顿时炸开了锅，两派官员争吵不休，声浪一阵高过一阵。而高高在上的龙椅里，皇帝始终一言不发，只是端着茶盏，不紧不慢地刮着浮沫。与此同时，千里之外的京城客栈里，我正坐在一杯凉透的茶前，我的命运正在千里之外被一群素不相识的人争来争去。他们争的不是我苏婉清，争的是一个该不该的道理。突然，
急促的敲门声打破了死寂。门外站着一个太监，手里捧着一卷明晃晃的圣旨。苏婉清接旨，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着苏婉清即刻入宫，金殿验财，钦此。来了，金銮殿，百官肃立。这便是我今日的考场，也是战场。我一袭不群，走入这满是珠子的大殿，像一滴清水落入滚油，无数道目光落在我身上，轻蔑、审视，如芒在背。我的对手早已就位，新科状元周正，还有那位眼高于顶的榜眼李明远。周正还算客气，微微点头。李明远则连掩饰都懒得做，直接冷哼一声：今日金殿设特科，考教3人才学高下。3道题，限时2个时辰。考官将题纸呈上，3张纸却重若千钧。整顿吏治，边防之策，赋税减免，皆是国之大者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提起了笔，成败在此一举。大殿之上，只闻笔落之声。时间在镂刻的滴答声中流逝，周正4平8稳，李明远洋洋洒洒，而我则笔不停坠，心无旁骛。2个时辰将近，我搁下笔，3篇策论墨迹未干，答卷被收走，送到了3位考官手中。现在只剩下等待。启奏陛下，3人答卷已阅毕，苏婉清3题全优，尤以第3篇论赋税减免最为精妙。周正2优1良，李明远1优2良。殿上一片死寂，随后便是嗡嗡的议论声，像潮水一般。我赢了，至少在才学上，我赢了。陛下，臣有一言。说。苏姑娘才学出众，老臣佩服，但老臣想问一句：写得好文章，就做得好官。自古以来，从无女子入仕之先例。若陛下今日破例，明日天下女子皆效仿，科举之制将荡然无存。敢问苏姑娘，你一人之才，值得动摇1000年之制吗？所有人的目光再一次全部落在了我的身上。他以为这个问题能将我问住，能将我定死在这金銮殿上，但他错了。我跪在这威严的金銮殿中央，能感觉到四面八方压迫而来的审视目光，即便是身处在这满朝文武的注视之下，我也绝不会低下哪怕1寸头颅。太师大人，民女斗胆反问一句，请。科举之制始于隋，至今不过300年，300年前无科举，难道就无人才？听完我的反问，王太师面容依旧平淡，但身体却悄然向后倾斜了1寸。秦用商鞅变法，汉行察举征辟，魏晋设9品中正，每一朝都在变，每一代都在改，制度因时而变，方能长存。若人人抱守旧制，大人今日也不会站在这金銮殿上。话音刚落，整座金銮殿瞬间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，落针可闻。民女不求天下女子皆入仕，只求有才之人不因性别被埋没。一个国家若只取1半人的才，便只有1半的气数。大殿尽头的龙椅上，那只高悬的朱笔骤然停顿，龙颜微动。说得好！龙音一落，方才还死寂的朝堂犹如沸水炸开，群臣立刻骚动起来。传旨，苏婉清暂不受正式官职，赐奉义郎散阶，入翰林院修书，以观后效。我用余光瞥见王太师嘴角的笑意瞬间僵硬，随后又强行抚平，退回队列中。人群中唯有沈大人的目光穿透缝隙，朝我投来一丝机不可察的欣慰微光。我将额头重重贴在冰冷的金砖上，叩首谢恩。这地砖冷得刺骨，以观后效，听着像恩典，其实是试探。朝堂上从来没有白给的东西。翰林院的灰墙黛瓦透着死气，幽深回廊里满是顶到房梁的落灰书架。我迈进分给我的破旧公房，只有一张案台、一把椅子和角落如山的乱卷。我在那张斑驳的书案前坐定，伸手拉开抽屉，准备安置随身之物。谁知抽屉深处并非空无一物，一张叠得方方正正的纸条正静静躺在里头。我毫不犹豫地用指尖捻起那张白纸，将其在眼前缓缓展开。识时务者。我盯着这4个字看了足足3息，随后将纸条重新折好，从容收进袖管深处。我冷眼扫过窗外，走廊上几个正探头张望的官员，犹如惊弓之鸟般立刻散开，虎口夺食。我踩着所有人的脸进了这道门，他们绝不会让我好过。我回转过头，拿起桌上的毛笔，蘸满浓墨，开始清理案头堆积如山的文卷。没关系，我在苏家忍了12年，在柴房忍了7天，这点冷眼算什么？到任翰林院的第3天，
我以为会是沉闷治学的开始，却不知风暴早已等候。然而，当我走到自己的工房门口时，脚步却不由自主地停了下来。我的书案竟被整个搬到了寒风凛冽的走廊上。旁边工房里几张幸灾乐祸的脸看了出来，窃窃私语：哎呀，苏姑娘的桌子怎么跑外面来了？大概是工房太小，坐不下嘛。我没有理会他们，只是弯下腰，将那些被风吹散的尊严一张张捡起，然后我就在廊下坐定，风再大也吹不乱我笔下的分毫。午后，挑衅升级，一杯浓茶不偏不倚地泼在了我刚写了大半的文卷上，墨迹迅速晕开，如同他们心中无法见光的嫉妒。哎呀，抱歉，没看见苏姑娘坐这儿。我看着那张废纸，指尖攥紧，又缓缓松开，愤怒无用，我只能再写。我没说话，只是抽出一张新纸，从第一个字开始，重新来过。事业，我在书库孤灯为伴，与其和人争辩，不如在固纸堆里寻找答案。历代沿用的治水文献皆有多处谬误，水文、年份、引文无一对应。我铺开纸，逐条刊物，附上考证，从虚实到寅时，整整13000字。次日，刊物呈上，看着几位学士惊异的表情，我知道我赢了第一回合。17处错误，全都引了原点佐证，这功夫下的扎实。有些错处，我们沿用了几十年，竟从未发现。人群中只有沈代向我微微点头，那是一个无声的肯定。回到工房，我的书案终于被搬了回来。我打开书箱，准备取参考文献，可我的手却在打开箱子的瞬间停住了。书箱里空了一半，那份我呕心沥血写了一整页的刊物手稿不见了。我呈上去的是抄件，原件一直锁在书箱里。书箱的锁没有被撬过，是有人用钥匙打开的。我慢慢合上书箱，一场新的战争已经开始了。我去找掌院学士查问原件下落，他却说侍读李贤早就呈报过了。李贤昨日已经拿着他自己整理的刊物文稿来呈报过了。我没有多言，转身便向李贤的工房走去，心中已有了计较。李贤正悠闲地坐在工房里喝茶，官袍上的露丝刺绣格外显眼。李大人，我的刊物手稿在你这里。苏姑娘说什么？那是我花了3天整理出来的。手稿是我昨夜写的，13000字，10条刊物，每条附有原点出处和页码。一个女人整理的东西传出去让翰林院蒙羞，我署上名字是帮我。你一个凤翼郎还是个女的，署你的名字谁认？既然李大人说是你写的，那不如我们各写一遍，看谁写得出来。我铺开白纸，提笔便写，笔尖在纸上飞舞，13000字，一字不差。请李大人也默写一遍。李贤的脸一阵青一阵白，冷汗直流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学士挤过人群，拿起2份文稿一对照，结果一目了然。来人，把刊物文稿的署名改回苏婉清。太师请我赴宴。上一个收到太师请帖的翰林新人，3个月后升了侍讲学士。上一个拒绝太师请帖的人，半年后被贬到岭南修宪制。太师王崇的府邸月色如水，他设宴的地方并非前厅，而是这幽静的后花园。他像个慈祥的长辈，亲自为我斟酒，而我则时刻提醒自己身处何地，腰板挺得笔直。苏姑娘不必拘谨，今日不谈公事，只叙私意。太师言重了，下官不敢。你在翰林院的刊物文稿，老夫看过了，17处谬误，有几处连老夫都没察觉。太师过奖。苏姑娘，老夫说句掏心窝子的话，你有宰辅之才，可惜生错了时候。朝中守旧的人多，你一个人顶着1000万人的唾沫往前走，走不远的。我端着酒杯一动不动，酒是温的，心却是凉的。你需要一棵大树，老夫虽然不才，在这朝堂上经营了30年，愿意替你遮风挡雨。太师的好意，下官感激，只是不知太师要下官做什么。他终于露出了狐狸尾巴，从宽大的袖中取出了几页纸。这是几份关于严正改制的奏书提纲，老夫年纪大了，笔力不济，想请苏姑娘代为润色。润色，我拿起提纲，一页页翻看，指尖传来纸张微凉的触感。提纲的核心是将盐税征收权从户部下放至地方，背面附着一份名单，12个州府主官，每一个都与他有千丝万缕的关系。把盐税交给地方，交给他的人，这不是改制，是把国库的钱搬进自己的口袋。此事重大，容下官回去细想。不急，苏姑娘慢慢考虑。我一回到住处，便立刻拉开书箱，找出所有能找到的盐政底报和户部账目。我铺开纸，逐年核算，每一个数字都可能藏着罪恶。烛火跳动，窗外从月明到天亮，我未曾合眼，手指因为翻页太快磨出了血泡，
可我根本顾不上。3年之内，超过200万两盐税凭空消失了。户部的账上有收入记录，但拨付到地方的数字对不上，差额去了哪里？王崇不是在改制，他在用盐税养一张看不见的网，而我就是他想要网住的下一条鱼。次日，我等到翰林院的公房只剩沈代一人，这是我行动的最好时机。我快步走进去，反手关上了门，清脆的落锁声隔绝了外面的世界。沈大人，盐政有问题。我将昨夜的核算结果，那些触目惊心的数字简要的告诉了他。200万两，你确定？反复算了3遍。他猛地站起，快步走到窗边，警惕地向外扫了一眼，确认无人窃听。王崇经营盐政10几年，朝中无人敢碰，御史台的人换了一茬又茬，每任御史中丞上来第一件事就是学会闭嘴。所以，我们要先拿到实证。怎么拿？我在翰林调阅历年盐政档案，从文书上查漏洞。你联络在地方任职的旧友，拿到各州府实际的盐税征收数据，两边对比，窟窿就藏不住了。他沉默地看着我，这几息的寂静比任何言语都更沉重。苏婉清，你知不知道你在做什么？王崇要是发现了，你我的命都不够填。我知道。你这个人，跟你在公堂上一样犟。成，我陪你走一趟。我握住他的手，用力捏了一下。这是一个无声的誓言，也是一场豪赌的开始。当夜，一声轻微的响动将我从浅眠中惊醒，黑暗中危险的气息悄然而至。我屏住呼吸，听见隔壁书房传来细碎的翻动声，是有人进来了。我没有出声，悄悄从枕下摸出一把剪刀，这是我唯一的武器。我贴着墙壁，像一只猫一样，悄无声息地移动到书房门口。书房里没有人，但所有的香笼都被翻开，一片狼藉，像被洗劫过一样。什么都没少。直到我走到书案前，才发现桌上多了2样东西，一样是白绫，另一样是警告。聪明人该知道什么时候闭嘴。放我住处的人知道我的一切，他不是外面的人，他就在翰林院里。我身边有王崇的眼线，在找到这个人之前，我不能再轻举妄动。我关上被撬开的窗户，隔绝了深夜的寒风，也隔绝了我的恐惧。我回到床上，手里攥着那根白绫，一夜没有合眼。清晨，我坐在案前，3张写着假消息的纸条已经备好。这是我设下的局，只为引出藏在暗处的眼睛。小翠，今天下午我去城西书房买几本地方志，帮我备辆马车。好嘞。我打算放出的3条假消息，分别透露给小翠、老周、阿福。老周，帮我从书库调几卷永宁年间的盐政旧档，明天上午要用。哦，好嘞，苏大人。阿福，替我跟沈大人带句话。后天晚上我在住处整理一份要紧东西，请他帮我把关。记住了，苏大人。王衣洒下，我唯一要做的就是等待。第1天风平浪静，第2天依旧毫无动静。我的耐心正在经受考验。苏姑娘，城西书坊最近关了，要买书可以去城东。就是这句话让所有线索瞬间串联，鱼上钩了。是小翠。怎么办？不打草惊蛇，留着它比换掉有用。既然内鬼已经确认，我必须立刻将真正的证据藏好。这卷佛经将承载扭转乾坤的力量，藏于此处，神鬼不觉。然而我没料到敌人的反击来得如此之快，如此之狠。当我走到门口，只看到他惨白的脸，我知道出事了。调令，即日发配西北边关修治。什么时候走？即日。万不得已时再拆。他头也不回地走了，只留给我一个决绝的背影和这封沉甸甸的信。这信里究竟藏着什么秘密？深夜的孤灯下，我静静坐在桌前，面前摊着厚厚一沓足以震动朝野的文稿。我将证据整理成完整的弹劾奏书，王崇他墨的每一笔数目都被逐条罗列在纸上。沈代走了，我不能再等了。3天后大朝会，我要当面把这份奏书递到皇帝手上。我拿起一把剪刀，小心翼翼拆开贴身衣物的夹层，将真正的奏书一针一线缝死在内。如果有人搜我的身，拿走的是假的，真的跟着我的皮肉走。我吹灭这盏孤灯，在黑暗中闭上双眼，
静静等待着即将来临的惊涛骇浪。大朝会之日，天刚蒙蒙亮，我便混在百官队伍中，随人流踏入这座深不可测的宫门。我面无表情地走在人群中间，竭力控制呼吸，让步伐保持着一如既往的沉稳与平静。从宫门到金銮殿，要过3道关卡。第1道，禁军验牌；第2道，太监查册；第3道，殿前侍卫搜身。我微微抬臂，隔着布料摸了摸缝在夹层下的奏书，那硬硬的一小团给了我走下去的底气。禁军的目光如刀般扫过，我平静地地上查验物品，顺利通过了前2道足以致命的关卡。金銮殿高高在上的台阶就在眼前，伴随着震耳欲聋的钟鼓声，百官如同工蚁般鱼贯而上。我深深吸了一口清晨带着寒意的空气，胸腔微微起伏，稳稳抬脚，迈上通往大殿的第1级。再走17步，我就能站在殿中央。苏凤一郎，太师大人有请。我猛地停住脚步，两旁百官犹如躲避瘟疫般从我身侧绕过，空荡的台阶瞬间只剩我一人。顺着禁军指引方向，我转过头，只见长廊尽头阴影里，王重正带着6名带刀侍卫站在那儿。这位权倾朝野的太师大人，嘴角挂着一丝笃定的冷笑，眼神中透着高高在上的戏谑。我下意识伸手摸向怀里的口袋，浑身血液在瞬间凝固，那份用来打掩护的假奏书不见了。什么时候被摸走的？第1道关卡，第2道，还是刚才上台阶的时候？苏大人，请吧。金銮殿沉重的雕花大门在我面前缓缓合上，象征权力的钟鼓声被彻底隔绝在木板之后。我静静站在台阶上，死盯着那扇关闭的大门，随后转身跟着侍卫步入深不见底的长廊。他拿走的是假的，但我进不去殿了。王重那阴鸷的笑容在视线中无限放大，瞳孔骤缩，真正的生死之局才刚刚露出獠牙。偏殿直房的门窗紧紧闭着，王重端坐在太师椅上，面前就放着那份被他夺走的假奏书。我被侍卫死死盯着，站在他面前，他拿起那份所谓的罪证，漫不经心地翻阅着。但很快，他脸上的得意便烟消云散，眉头渐渐拧成了一个死结。当看到最后一页时，他死死盯着上面的字迹，接着毫不犹豫地将纸张撕成碎片，统统扔进火盆里，化为灰烬。苏婉清，我给过你机会。他猛地从椅子上站起身，径直走到我面前，距离近的我能感受到他身上散发出的杀气。从今日起，你在翰林院的一切职务暂停，回府待查。太师凭什么听我的职？我是陛下亲封的凤一郎。凭什么？凭你昨夜在住处私自闯朝廷密档，翰林院学士梁书弹劾你了。听到这话，我浑身一震，脑海中轰然作响。掌院学士也是他的人。你比这张纸还脆，聪明人该知道什么时候收手。他懒洋洋地拍了2下手，守在门口的2个禁军侍卫立刻拔刀上前，一左一右将我夹在中间。送苏大人回府，好好歇着，别东想西想。我被他们粗暴地架出了皇宫大门，毫无反抗之力地被塞进了一辆连标记都没有的破旧马车里。马车剧烈地摇晃着，车帘被死死绑住，透不进一丝光。我手心里全都是冷汗，但嘴角却忍不住微微上扬。他烧掉的是假的，真正的奏书还在我身上。我小心翼翼地隔着皮肉摸了摸小腹处暗缝的那团纸，硬邦邦的触感让我稍微安定了些。可是我被停了职，禁军不会再让我进宫门。王重的人盯着我的住处，我连出门都难。马车终于停下，我被押回了住处。院门被紧紧锁死，两边站着2个虎背熊腰的粗鄙屠妇，如同门神般死死盯着我。又是一座牢，和苏家的柴房没什么两样。我顶着他们监视的目光，面无表情地走进屋内，反手用力将房门死死关上，隔绝了外界的一切。但这一次，我不会等别人来救我，我必须找到另一条路，把奏书送到皇帝手上。我走到简陋的床榻边坐下，强迫自己闭上眼睛，脑海中疯狂闪过无数个破局的念头。突然，一道危险而疯狂的灵光劈开混沌，我猛地睁开了双眼。王重最怕的是什么？不是我手里的证据，是我不受控制。如果我变成一个受他控制的人呢？被软禁的第3天，我必须主动出击，这是我唯一的生路。烦请姐姐替我给太师府递个话，就说苏婉清想通了，求见太师一面。当天下午，我被带到了太师府，这里比我想象的还要压抑。想通了，下官愚钝，走了弯路。我需要一棵大树。你拿什么让我信你？这是下官的投名状。这篇文章比翰林院那些废物写10篇都强。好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老夫的门生。我投靠王重的事，像一颗炸雷，在京城官场炸开了锅。
枉读圣贤书。我早说了，女人就是女人。夜深人静，我终于能面对真实的自己和来自边关的故人手书。西，一个字，是他最后的温柔，也是最沉重的嘱托。沈代，你会懂的。现在还不是万不得已，我要拿到那本总账，那本能把他彻底定死的盐税总账。我以太师门生的身份，成功进入王崇的核心圈子，为他处理各种机要事务。我夜以继日的伏案疾书，他则在一旁审阅，眼中渐渐流露出赞许。我替他接待来访官员，对答如流，甚至为他理清了一桩棘手的人事调动。短短1个月，我便赢得了他的信任。他开始在我面前谈论一些敏感事务。那天，王崇与心腹在书房密谈，而我正在外间整理文书。冬季定了，11月15，銮驾出宫门后。这里不是说话的地方。门砰的一声被关上，我的心也随之一沉。冬季，銮驾出宫，他们要在皇帝离宫时动手。此后，我开始留意王崇密谈后的任何蛛丝马迹，无数碎片在我脑中拼凑，一个骇人的全貌逐渐浮现。这不是贪墨案，是谋反。他要扶太子登基，自己做摄政太师。深夜，我回到住处，拆开了沈代留给我的那封信。城南铜锣巷第7家茶馆，找独眼章，此人可信。我立刻准备出发，翻墙而出，来到城南铜锣巷，找到了那家招牌掉了一半的破旧茶馆。谁叫你来的？沈代。他盯了我3息，放下抹布，端出一壶茶，茶壶底下压着一枚铜牌，铜牌正面刻着一只眼睛，背面一个玉字，这是皇帝的暗位。你有多少时间？不到2个月，冬季之前必须把消息送到陛下手上。说吧，从头说。我端起茶杯饮了一口，在这孤灯之下，开始讲述那足以颠覆整个王朝的惊天阴谋。我将王崇兵变的完整计划和盘托出。昏暗的灯火下，独眼章始终沉默地听着。你说的这些，有几分能落到纸面上？盐税贪墨的证据我已经整理成册，缝在贴身衣物里。兵变的部署是我拼凑出来的，没有直接的书证。没有书证，陛下动不了他。王崇在朝中经营30年，根深叶茂，你拿一堆拼凑出来的东西去告御状，他反手就能说你捏造。所以我需要你帮我把消息递进宫里，让陛下知道这件事。至于书证，我继续找。消息我可以递，但你要想清楚一件事：陛下现在龙体欠安，朝政大半握在王崇手里。就算陛下信了你的话，他能调动的力量也有限。你不光要告诉他出了什么事，还得告诉他怎么破局。我的心沉了下去。他说的对，我只想着揭发，却没想好如何收场。想好了再来找我。铜锣巷的门每夜子时开，丑时关。我还有一个问题，沈代是怎么认识你的？沈代他爹当年是暗卫统领。这个答案让我愣住了，原来如此。我推开门，融入了无边的夜色。回到住处，我必须想出破局之法。盐税是根，兵变是干，必须连根带干一起拔除。一道密旨，有了密旨，我就不是一个人在查案，我是奉旨行事。3天之内给你回信。苏姑娘，王崇的密室我们盯了5年，没人进去过。你打算怎么拿那本总账？我不拿，我让他自己拿出来。有意思啊！3天后，我照常在太师府当值，为王崇整理盐政公文。王崇今天心情很好，哼着小调，甚至破天荒地给我倒了杯茶。苏姑娘，你替我拟的那份盐政改制奏书，陛下已经批了。全仗太师筹谋。坐，老夫跟你说正事。下个月冬季，陛下要出城祭天。这份护卫名册，你帮我誊抄一。名册上前30个是禁军将领，后面20个却并非军籍出身。这20个人才是王崇的私兵头目，他要把他们混在禁军护卫里面。冬季当天，他准备直接动手。我心中巨浪滔天，笔下却不能有分毫颤动。我一笔一画的抄写，连呼吸都没有丝毫改变。我抱着抄好的名册走出书房，在走廊上碰到了王崇的心腹幕僚。苏姑娘，太师对你可真是另眼相看。太师厚爱，不敢辜负。太师对人好的时候，你想着就是，但千万别好奇太师不让你碰的东西。上一个好奇的人，如今在护城河底下喂鱼。哼！他笑了笑，转身走了，留下我一个人站在原地。他的话像一根毒刺，
扎得我掌心生疼。当夜，我照例翻墙出门，到铜锣巷去取回信。独眼章递给我一根同样的主管，里面是我等待已久的指令。回到住处，我拆开主管，绢帛上只有2个朱砂的字：准复。密旨到了，从此刻起，我便是奉旨查案。我将它贴身藏好，这便是我的护身符，也是我的催命符。下一步该去拿王崇的罪证总账了。王崇的密室就在书房暗间，铁门铜锁，钥匙他从不离身，我根本进不去，所以我不进去。我要让他亲手为我打开密室的大门。我只需要一个人替我看一眼，看一眼就足够了。沈代远在西北边关，王崇以为他已是废人，但他的人脉正是我需要的。我需要他在王崇身边再安插一双我的眼睛。10天后，我替王崇整理盐税汇报时，故意在3个关键数字上动了手脚。淮南盐场产量调低2成，运输损耗率调高1成，税银多写3000两。王崇对数字比谁都敏感，他一定会发现的。这笔银子对不上。下官昨日核了3遍，容下官再核一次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对。我看着他走到书房最里面的书架前，在某本书的书脊上按了一下，书架无声地向两边移动，露出一扇门。他从脖子上取下铜钥匙，开锁进去，门留了一条缝，里面一排架子，10几本蓝皮册子。他拿的是最左边那本，封面写着壬寅年。下次仔细些，淮南的数据抄错了。是，下官记下了。我退出书房，立刻去了茅厕，飞速写下密室位置、机关、锁的形制和账册顺序。当夜，我将情报送寄铜锣巷，回来后躺在床上无法入眠。机关我知道了，但钥匙在王崇身上，要在2炷香内抄完10几本账册，不可能，除非不用抄，把总账直接偷出来。不行，总账一丢，王崇会立刻提前兵变，到时候谁都挡不住。我需要另一个办法，一个让他完全想不到我的办法。钟永营，若能联络到钟永营，在王崇兵变当天直接镇压。沈代在西北，他认识钟永营统领刘彪，我立刻提笔写信，将希望寄往西北。2天后，独眼章的回信到了，只有一句话：沈代已在路上，京城以南30里。我与沈代约见的就是这片密林中废弃的猎户棚屋。我沿小路走近，他已在棚屋里等着我了。瘦了，你也没胖。进来说话。棚屋里光线昏暗，我们相对而坐。他从怀里掏出一封信，空气瞬间凝重。我联络了钟永营，但有个坏消息。什么消息？钟永营统领刘彪1个月前收了王崇的厚礼，3000两白银，外加一个4品官衔的许诺。刘彪已经暗中投靠了王崇。你确定？我亲自去钟永营驻地探过，刘彪的副手告诉我的，那人是我父亲的旧部，不会骗我。钟永营这条路断了。不止断了，刘彪在兵变当夜负责一个关键任务，切断京城与外界的一切通讯，驿站、烽火台、信鸽全部截断。一旦王崇动手，外面的秦王兵马连消息都收不到。我们还有多少时间？冬季前还有20天，但王崇不一定等到冬季，他可能提前动手。苏婉清，我说句实话，你一个人在王崇身边潜伏了快2个月，能撑到今天已经是奇迹。可现在钟永营靠不住，朝中病重，没人敢站出来。屋外突然传来树枝折断的清脆声响，打破了死寂。我们2人同时僵住。有人！一个人影从灌木丛里冲了出来，直直扑倒在棚屋门前。那个人缓缓抬起头，满是划伤的脸上，一双眼睛却无比熟悉。我的弟弟苏文远就这么瘫在地上，浑身发抖，像一片被暴雨打过的落叶。你怎么在这里？你怎么找到我的？独眼章，他让我来这儿找你。沈代递来一只水囊，弟弟却一把夺了过去，像是抓住救命稻草。慢点喝。姐，我从王崇府里逃出来的。你在王崇府里？他可能是王崇派来的。我不是，姐，你信我。你先把话说完。兵变
11月15冬季，皇帝出城祭天的时候动手。我心头一震，这和我们之前掌握的情报完全吻合。还有呢？我还偷了这个。那是一张檄文，王崇亲笔所写，上面盖着他和其他12个官员的印章。这是原件，有了这个，什么总账都不重要了。这就是谋反的铁证。姐，这次换我帮你。我忽然想说点什么，但话到嘴边又被眼下的危机压了回去。刘彪知道你跑了吗？我跑了3天3夜，白天躲在山里，晚上赶路，后面一直有人追。现在有没有人跟着你？那我们不能在这里待了啊！我们迅速抹去所有痕迹，钻进密林，向着京城的方向疾行。但我知道危险并未远去，它就在我们身后，如影随形。第一天，为了躲开官道上的追兵，我们只能选择崎岖难行的山间小路。弟弟文远从小娇生惯养，早已体力不支，全靠沈代轮流背着他。夜里不敢生火，我们只能围坐在一棵枯树下，溪水声是我们唯一的掩护。姐，我以前做的那些事，你还怪我吗？你觉得呢？我知道你怪我，换我也怪。你能偷出檄文跑出来找我，我怪你的那些就少了一半。那还有一半呢？剩下的一半，你慢慢还。第二天翻过山头，沈代突然示意我们趴下，他察觉到了危险。山下的官道上，几匹快马飞驰而过，是刘彪的人。第3天，食物和水都快没了，弟弟的脚也磨出了血泡，我把鞋给了他。我脚皮厚，走。我告诉他我没事，但每一步都像踩在刀尖上，这点痛我必须忍。第4天黎明，终于看见京城了，但城门口的岗哨比平时多了1倍。不走正门，从北面的水门进，那条水渠能通到翰林院。跟上。无论如何，我都要护住这份檄文，这是我们翻盘的唯一希望。金盐大典就在今天。从翰林院后院的排水沟里爬出来，我们3人都狼狈不堪，天色才刚刚破晓。你带文远找个地方躲起来。你一个人？经演已经开始，一群人目标太大，只有我一个人才能混进去。我必须立刻换上官袍，顾不上满身的泥浆了。檄文和密旨，这是我们唯一的希望，绝不能有任何闪失。镜子里的人憔悴不堪，可那双眼睛却亮得像2团燃烧的火焰。我拍了拍他的手，松开，然后转身冲进了那条通往命运的内廊。空旷的廊道里，只有我的脚步声在回响，每一步都像在催命。百官齐聚，王崇在座，皇帝在不在？成败在此一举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用尽全身力气推开了殿门。晨光涌入，满殿的目光像利剑一样齐刷刷地刺向我。太师王崇密谋兵变，铁证在此。疯了！来人，把他拖出去！4名亲兵从殿侧冲出，他们的刀在晨光下闪着致命的寒芒。他的亲兵抓住了我的胳膊，力气大得惊人，但我必须把真相公之于众。这是王崇的亲笔檄文，上面有他的私印和12名同党的签章。面前失仪，扰乱京颜，拖走！我被粗暴的拖拽，鞋尖在光滑的金砖上划出2道无助的水痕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殿后的帷幕被猛地掀开，那一刻，整个大殿都死一般的寂静，连呼吸声都消失了。是陛下，他虽然鬓骨之离，但那双眼睛却像2把出鞘的利刃。王崇，我看到王崇的脸，在那一瞬间失去了所有的血色。你好大的胆子！殿门、侧门、后门同时洞开，全副武装的禁军如潮水般涌入，抓住我的那几个亲兵也慌了，手按在刀柄上，不知所措。放下武器！他们看向王崇，但他沉默了。最终，他们放弃了抵抗。我看着王崇，他像是被抽走了全身的骨头，一点一点地矮下去。臣苏婉清奉密旨查案，呈逼宫檄文原件，请陛下预览。陛下的手在抖，但嘴角却慢慢地弯了起来，那是一个胜利的微笑。传旨，太师王崇谋反叛逆，即刻拿下，交3法司会审。禁军上前，将王崇双臂反剪，他没有反抗，只是在经过我身边时停下了脚步。你以为你能逃得掉吗？皇帝用你和你爹娘用你有什么区别？我没有说话，只是静静地看着他，看着这个曾经权倾朝野的人被拖走。他的话像一根毒针，狠狠地扎进了我的心里，让我动弹不得。我赢了吗？或许我只是从一个棋盘跳到了另一个更大的棋盘上。
3日后，王重伏诛，严正案与兵变案一同告破，一切似乎尘埃落定。朝堂上论功行赏，气氛与数日前血雨腥风时已是截然不同。苏婉清听旨。我跪在御书房正中，身上是簇新的官袍，等待着决定我命运的判词。苏婉清潜伏虎穴，查获铁证，粉碎逆党，居首功，赐正五品修文馆。诏书宣读时，有人叩首称贺，有人则沉默不语，但无人敢公开质疑。沈代也被召回京城，升任翰林院掌阅学士。接旨时，他只点了点头。弟弟苏文远因检举有功，免于追罪，而父母则被罚没家产，保住了性命。散朝后，我走出御书房，一眼就看到了等在走廊尽头的弟弟。他看见我，没有任何犹豫，扑通一声跪了下来。姐姐，不是姐，是姐姐，一个字和2个字差了10年。我走过去，弯腰扶他起来，什么都没说，只是拍了拍他的肩。当夜，我独自坐在书案前，面前放着那枚崭新的官印，黄铜铸就的官印，刻着修文馆学士。我翻来覆去的看了很久，王重临走时说的那句话，我怎么都忘不掉。弟用你和你爹娘用你有什么区别？他说的对吗？皇帝给我密旨，是因为信任我，还是因为我刚好是个可以被消耗的棋子？如果我是一个男人，他还会让我孤身一人潜伏在虎穴里2个月吗？修文馆学士，大齐开国以来第一个获封实职的女子。可这个官职是我用苏婉清3个字挣来的吗？不是，是用弟弟的名字考的试，借太师的信任做的奸，靠皇帝的密旨行的事。从头到尾，我都在替别人做事。我想用自己的名字做一件自己的事。金銮殿内庄严肃穆，百官肃立，一场决定我命运的朝会即将开始。我从队列中走出，每一步都踏得异常坚定，手中奏表承载着我前半生的荣耀。臣苏婉清，请辞修文馆学士之职。一时激起千层浪，满朝文武的议论声嗡嗡作响，像一锅烧开的水。朕给了你前所未有的荣耀，你不要。陛下，臣感念天恩，可臣想用自己的名字做一件自己的事。他看了我许久，久到我以为会迎来雷霆之怒。准！我放下那身象征着权力和束缚的官袍，从此我只是苏婉清。经过沈代身边时，他极轻微地点了下头，那是我们之间的默契。当晨光铺满我一身时，我知道我自由了。3个月后，在青州，我亲手写下了这4个字，这便是我用自己名字做的第一件事。开学这天，来了32个女孩，她们怯生生的，连手指头都不知道该往哪里放。看着那一双双明亮的眼睛，我仿佛看到了3岁的自己，趴在私塾窗沿偷偷听课。从今天起，你们再也不用偷偷读书了。第1课《论语·学而篇》。子曰：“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？”此后20年，这里走出大齐第1位女医官、女算学家和科举重榜的女子。我的名字最终刻在了这块牌匾上，也刻在了历史中。